我们今天再来介绍一套山东龙口海边，离着大海大约1500米左右的一个小区。这个小区特色呢，就是生活配套设施非常的齐全，离海不远不近，而且呢是一个1楼75平方带有大院子的房子。这就是它南向的花园。我们看哈，大面积的都做了一个硬化，旁边呢留了一些土，你可以种些菜，而且院子里呢还有一把非常大的遮阳伞。小区的外面呢，也就是我们的公共绿地上呢，种满了鲜花，而且在远处呢还有成片的黑松，可以说是环境还是非常的好的。这也比较符合一些中老年朋友想到海边来住，又不想离海太近的这么一个要求。我们进屋看房，这个房子是75平方的2室2厅的一个南北通透的户型。从花园门一进来呢，就是我们的一个南向的大客厅。我们看这个位置是我们的阳台，而且做了一个阳台柜，储物空间增加了不少。沙发是一个4人位的这种带贵妃的这种大沙发，面积还是比较大的。而且我们看这个电视背景墙是超级大的一个电视背景墙哈，空间还是不错的。75个平方，所以说每个房间呢都是比较宽敞的。右手边是我们的入户门，全新的防盗门，指纹密码锁。然后这面呢是我们的一个餐厅，对面 L 型的一个橱柜厨房啊，双水双气入户的。房子都是70年产权的，所以说通天然气管道，有纯净水，而且呢地面已经铺装了地暖，可以用天然气壁挂炉独立供暖。2个房间啊，2个卧室，南北卧室中间是一个卫生间。这个卫生间呢是一个暗卫，有些遗憾。这边是它的北卧室，我们看北卧室空间还是不错的，放床放衣柜啊都可以放得下来。这边是一个1.8米的大床，外面是我们的免费的停车位，中间就是咱们的一个卫生间。我们看这个卫生间面积也算可以啊，有放洗衣机的位置。右手边是我们的洗手盆，左边呢是淋浴的区域，泰美合金的这个门。南向主卧1.8米大床，而且呢它已经定制了一个移门的衣柜，非常好啊。这样的话我们就节省了不少的时间啊。你看这个移门衣柜，而且是一个过门衣柜，空间非常的大。这个大床也是个1.8米的大床，比前几天我们看的那套66平的房子确实是宽敞了不小啊，大了10个平方。这就是我们的南向小花园。小区的生活配套设施我们就不做过多的介绍了，因为生活非常的齐全，您在这边生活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离海1500米左右啊，1楼带院75平方的70年产权住宅。喜欢的话关注重点说理局，带你了解更多龙口好房。